吃光的小姨妈来喽！今天我们喝一个特别一点的，看，懒人必备，夏日冰饮。哈哈哈，小姨妈可真会玩，小嘴都包不下了，嘿嘿。真是我肺活量的时候到了耶！这晶莹剔透的小饮料还流淌在我下巴颏。怎么那么像他哥？使劲一大口，见底了，见底了！这个好方法拿走不谢，这个夏天就该这么喝冷饮哦。关注我，你想吃什么，你想喝什么，我来替你啊。